给我吃一颗。都在很努力的捞冻干。这是头太大，根本够不到冻干。好吧，那就给你开小灶吧。再争取一下嘛。你行不行？我帮你吃吧。你人还怪好嘞。这猫有病吧？闻我屁股，好变态！溜了溜了。那有个这么大的阵仗，一颗吃的都没有吗？变态！你干嘛？哪那么快？指定有鬼。上次在纸板放冻干，这次试试猫薄荷有什么反应呢？你搁那喷啥呢？撒农药吗？我好像闻到了爱情的味道。感情你喷的蒙汗药啊？怎么光闻见味，没看见吃的呢？别喷了，给点吃的啊！搞半天给人吃空气。加大剂量。他在干嘛？不知道啊。毫无反应。拿出必杀技。猫草冻干，这还拿不下你们？都来了。不愧是八嘎，根本难不倒他。放吃的进去了。拿来吧你！轻轻松松。拿来吧你！终于吃上了。给我吃一颗。都在很努力的捞冻干。这是头太大，根本够不到冻干。好吧，那就给你开小灶吧。再争取一下嘛。你行不行？我帮你吃吧。你人还怪好嘞。还是给你吃吧。终于吃上了。来个空的冻干。我好像看见他放吃的了。我怎么没看到在哪？在这呢。他转身就走了，像下定了某种决心，再也没有看我一眼。